大家好，我是孟磊。大夏天的，大家都喜欢吹空调，但是呢，因为室内室外温差大，加上不通风，就会出现感冒、咽喉发炎、咳嗽等等的病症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拍打我们的肘窝。拍打肘窝对我们的嗓子是非常好的，用空心掌进行拍打，有的人会很快的发红出痧，拍完换另一个胳膊。我们进行拍打，尽量要让它出痧。出痧后呢，随着身体的新陈代谢，等它消下去之后呢，再进行第二次的拍打。一般拍打2次就可以缓解我们的咽喉问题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健康一生，患得一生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就请点赞加关注吧。如果有什么意见或者建议的话，也可以在屏幕下方留言。我是孟磊，我们下次再见。